夫妻之间的缘分，是一种前世修来的因缘，是命中注定的缘分，前世的缘分，今生才能相遇，今生得缘分，来世才能再续。相遇和走到一起是一种缘分和机缘，无缘不成夫妻。楞严经上说，汝爱我心，我怜汝色，已是因缘，经百千劫，常在缠缚。理想的夫妻是身体相合，心灵相依，灵性成就，由性而情，由情而爱。我们常常把世界上泛滥的欲望当作爱，其实不是这样的。夫妻之间有一条能量带相连接，两个人不论相隔多远，都有一个共同的能量场，所以我们才说千里姻缘一线牵，这个缘分是注定的，是三世的因果。夫妻结合需要有身心灵三个因素，佛法讲究一体两面，就是说一个事情物体都是有不同的结果，关键怎么掌握这个度。夫妻之间的爱恨是一体的，这也是因缘的实质。我们宿世的因缘情绪，甚至家族的业力，都在其中传递。家庭的运气是夫妻能量场的结果，这个能量场有可能是负面的，是苦恼的，主要是看两个人之间三生的恩怨是怎样纠结的。夫妻之间的缘分也有债来牵扯，所谓无缘不来，无债不聚，正能量的夫妻三观相合，爱和感恩可以解除夫妻之间所有的负面能量。爱必须始于爱，唯有爱能疗愈彼此的心，家和万事兴，内心宁静，夫妻的能量等级就越高，身体和事业才会越来越好。能量场越纯净，就越能吸引到更好的东西。结发为夫妻，恩爱两不疑，夫妻之间包容越多，幸福越多。娑婆世界人生很少是圆满的，许多家庭最大的问题不是在试着寻求共同点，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，而是在争谁对谁错。总是以为指责和争吵能解决问题，他们忘记了家是讲爱的处所，不是讲理的市场。其实很多时候夫妻之间并不是真的生气，而是因为失望和担心，是感觉自己没有被足够重视，就是缺乏安全感和觉得爱被忽视了的缘故。以感恩得心还旧债，不要怨天怨地。如果夫妻之间是恶缘相合，因为还没有消融前世的果缘，就要扪心自问，不然把今生的苦因又加上去，只会把日子过得更糟。要把体谅、感恩、包容、宽恕、欣赏、还债的心加倍返还，把这份逆缘变成顺缘，把恶果变为善果，幸福会加倍相送。人因缘而聚，因情而暖，因惜而爱。想一想，是谁看穿了你微笑后的忧伤？是谁记得你当年最深情的面孔？是谁懂得你坚持挺拔背后的坚韧？是谁明白你发怒底下的爱意？是他，是他。相遇时多珍惜，相别时请善待，必是注定的人才来与你相遇。今生相遇相爱，注定是前世的因缘。十年修得同船渡，百年修得共枕眠。两个人成为夫妻，佛学上讲是愿力和业力的结合，
种种愿力业力经过几生几世之后，不管时空变幻，不论贫富俊丑，还是会发生，或是前世的誓愿今生偿还，或是感恩报恩甘愿侍奉。因为愿力，轮回中再次相遇，彼此的灵魂认出了对方，常常有一见钟情的冲动。因为觉得似曾相识，一切有为法尽是因缘和合。在注定的因缘机遇里，我们唯一的选择是别无选择。所有发生的都是应该发生的，都是因缘具足。前世所有的相遇都是久别重逢，今生所有的经历都是上天的恩赐。夫妻是缘，无缘不聚，能够结为夫妻是三世的因缘注定的，是了缘来的。善待彼此，千万不要旧业未了又添新业。别再抱怨，你要付出更大的爱去爱对方。你要明白，一切有缘众生都是来了缘的。菩萨的慈悲心不单单是对其他众生，更是对离你最近的人。一生都要彼此善待，让身边的人开心了，亲密关系顺畅了，你就是在做佛事了。夫妻是最深的修行，家是最好的道场。成为夫妻是要透过你来解决累世的纠缠。有的人天生是来与你并肩的，有的人天生是来与你面对的。有助缘，行云流水，如同良师益友；有逆缘，诸多烦恼，痛苦不堪，成为你最艰苦的人生功课与挑战。生活本不苦，苦的是欲望太多。夫妻之间的真谛，爱并给对方空间，放下你的执着。执着不是爱，执着是自私，是对失去的恐惧。你要明白，对方是独立，并不是你的私有财产，只是借由与你结缘而来学习亲密关系的。而很多夫妻之间关系紧张，就是错用了观念，把爱的无私变成了自己贪著的自私。红尘中唯有信，唯有爱，可以正常生命前行。你给予的愈多，生命就长得愈好。爱是经由心而发，生命之间的能量流动。爱的唯一目标就是心灵的成长。世界上最美的爱，是生命与生命的契合，是灵魂对灵魂的仰望。用爱在岁月中修行，把全部的爱放到一个人身上，通过对一个人的爱推而广之到整个宇宙。以慈悲入心，用心去爱人。你对我是爱怜，我对你是敬仰。是修修菩萨行者夺人的四种方法，也是夫妻相处最好的方式。把你最好的给对方，真心欣赏对方的一言一行，让对方能接受你的爱，时时行起一颗感恩惜缘的心，将会给自己和家人带来无限欢喜。要始终保持敬畏之心，对阳光，对美，对你爱和爱你的人，一切因缘而起，因念而生。看透了红尘轮回，却依然深爱着这个娑婆世界。感恩是夫妻之间能量场的另一种表现。当我们懂得感恩时，我们会发现生活中的每一个细节都值得我们去珍惜。感恩是一种美好的情感，它能够让我们更加关注对方的付出，更加珍惜彼此的存在。当我们用感恩的心态去对待对方时，我们会发现夫妻之间的关系
会变得更加牢固和稳定。包容和宽恕是夫妻之间能量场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在夫妻关系中，难免会有争吵和失望，但是当我们学会包容和宽恕时，我们会发现这些负面能量会被正能量所取代。包容是一种宽广的胸怀，它能够让我们更加理解对方的不足，更加宽容对方的过错。宽恕是一种解脱的力量，它能够让我们释放内心的怨恨和愤怒，让我们重新拥抱幸福和快乐。夫妻关系的修行需要我们不断的感恩、包容和还债。当我们感恩对方的付出，包容对方的不足时，我们会发现逆缘可以转变为顺缘，我们会发现夫妻之间的关系会变阿德更加美好和幸福。修行是一种持续的过程，它需要我们不断的努力和付出。但是当我们看到夫妻之间的关系变得越来越好时，我们会发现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珍惜彼此，善待身边的人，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夫妻之间的能量连接和缘分的重要性，不仅仅体现在夫妻关系中，也体现在我们与身边的每一个人的关系中。当我们用慈悲和爱心对待他人时，我们的生活会变得更加美好和充实。当我们保持感恩和敬畏之心时，我们的心灵会变得更加宽广和深邃。每一个生命总会因另外一个人而丰盈，倾尽一生的悲喜只是为了遇见这样一个人，了却此生不再生，风雨誓言换今生。大火不能熄，重水不能淹，若有来生为君倾城。但夫妻之间的相处是一段长久的旅程，需要经历许多风风雨雨，需要不断的磨合和调整。在生活中，柴米油盐是不可避免的，这些琐事会慢慢地磨灭夫妻之间的激情。夫妻之间比离婚更可怕是冷暴力，夫妻之间的冷战是一种消极的情感表达方式，会对人的心理和感情造成深刻的伤害。冷战的过程中，夫妻之间的沟通被阻断，彼此之间的情感交流也被切断。这种情况下，夫妻之间的感情容易破裂，甚至导致婚姻的破裂。首先，冷战会让夫妻之间的情感距离越来越远，产生隔阂和疏离感。其次，冷战会让夫妻之间的信任和尊重受到损害，容易导致彼此的情感疲劳和厌倦。最后，冷战还会让夫妻之间的沟通能力下降，影响到彼此的情感交流和相处质量。夫妻之间的冷战会让夫妻之间的情感距离越来越远，产生隔阂和疏离感。夫妻之间比离婚更可怕是因琐事争吵不休。夫妻之间的争吵是一种常见的情感表达方式，但如果争吵的方式不当，就会给夫妻关系带来深刻的伤害。争吵会让夫妻之间的情感距离越来越远，产生隔阂和疏离感。同时，争吵还会让夫妻之间的信任和尊重受到损害，容易导致彼此的情感疲劳和厌倦，还会对彼此的心理和健康造成负面影响。争吵会让夫妻之间的压力和紧张感增加，容易导致焦虑和抑郁等心理问题。夫妻之间的争吵还会影响到子女的成长和发展，
争吵会让子女感到不安和恐惧，影响到他们的情感健康和学习成绩。争吵还会给子女带来负面的家庭环境，影响到他们的成长和发展。夫妻之间的争吵会给夫妻关系带来深刻的伤害。夫妻之间比离婚更可怕是不忠和背叛。不忠诚和背叛是一种极其严重的问题，会给婚姻带来深刻的伤害，容易导致彼此的情感疲劳和厌倦。不忠诚和背叛还会让夫妻之间的情感距离越来越远，产生隔阂和疏离感。被背叛的一方会感到极度的痛苦和失望，容易导致抑郁和焦虑等心理问题，而背叛的一方也会感到内疚和自责，容易导致心理问题的发生。夫妻之间的不忠诚和背叛会给婚姻带来极大的伤害。如何才能避免夫妻之间的种种矛盾争吵，变得更加幸福呢？这需要夫妻双方共同努力，做到这三少四多五不要。一、少翻旧账。被问及夫妻间吵架的时候最烦的是什么，很多已婚同事都说最讨厌翻旧账。是啊，翻旧账最大的坏处在于不停放大过去的错误，且乐此不疲。它就像是揭伤疤，一层一层的撕，直到让彼此鲜血淋淋。翻的是旧账，毁的是两人朝夕相处的感情。二、少抱怨。抱怨就是无形的杀手，扼杀家庭的积极性，挡住生活的阳光。夫妻生活难免有磕磕碰碰，有怨言也是常态，但如果总是互相抱怨，家就会乌烟瘴气。很多修行之人都深有体会，抱怨就是一颗毒药的道理，所以他们远离了抱怨，带动家人一起追逐阳光，将日子经营得有声有色。三、少指责。婚姻是和一个人的缺点过日子，那些觉得婚姻不幸福的人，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拿着放大镜在生活，他们觉得伴侣一无是处，于是整日后悔、懊恼、烦闷。请问这样的婚姻怎么可能感受得到幸福？我一直在倡导身边的人多思考爱人的优点，少指责，多肯定，婚姻才会更有温度、更长久。四多就是一多共情。夫妻共情的关键在于情，这情是情绪占 70%， 内容占 30%， 即站在对方的角度看问题，理解对方的感受，看到对方的情绪。要明白夫妻懂共情，婚姻才能长情。二、多拥抱。科学研究表明，夫妻之间的拥抱比夫妻生活更重要。拥抱能够刺激我们的感情中枢，让你在和另一半拥抱的时候感受到被爱和被关心的感觉。所以不要吝啬拥抱，这是爱的表达。不要害怕拥抱，这是增温的秘诀。三、多分享。杨绛先生有言，夫妻之间话越多，婚姻才越幸福。不管是柴米油盐，还是鸡毛蒜皮，甚至是孩子捡回来的一根羽毛，都可以拿来和另一半说。这就是生活中最珍贵的陪伴。一个人最害怕的就是被冷落。夫妻是一体的，有责任让另一半不害怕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多同他分享，这是婚姻的保鲜剂，也是让彼此更贴近的粘合剂。
四，多肯定。夫妻间要懂得开启美颜功能。好的行为一旦被对方肯定，自我价值感就会油然而生。肯定是告诉对方，我没有把你的付出当作理所当然，我能够看到你的努力，并且为你的努力而骄傲。五，不要指的是一，不要冷暴力。现在很多年轻人谈恋爱的分手一大原因就是受不了对方的冷暴力。虽然两个人成为了夫妻，但冷暴力对夫妻感情的杀伤力也很大。比如不回消息，不接电话，在同一屋檐下宛如陌生人一样不说话，把对方当空气。这种深入生活细节的种种言行，不仅会对大人造成伤害，还会让孩子成为冷战的受害者。所以拒绝冷暴力，不要让冷漠的行为冻住彼此曾经互相温暖过的心。二，不要比较。为什么有的人粗茶淡饭一碗面就能撑起热腾腾的日子，而有的家庭什么都有，什么都不缺，却把日子过得一团糟？很多时候在于不知足，因为不知足所以喜欢比较，进而认为孩子不够懂事，伴侣不够体贴，父母不够有能力。幸福是用来感觉的，而不是用来比较的。过好眼前的日子，守住实在的快乐，护好平凡的家庭，才是一个人最大的智慧。三，不要争对错。家是讲爱的地方，不是讲理的地方。很多时候讲赢了道理，却输掉了感情。幸福美满的好夫妻，不是你对或是我错，而是你给我生活上的温暖，我给你精神上的温情。四，不要隐瞒感受。夫妻关系最忌讳的是互相猜疑，一个不说，一个不问，彼此就会越来越疏离，感情也会越来越寡淡。夫妻是后半生最亲密无间的两个人，彼此坦诚相待，才能够拥有幸福的后半生。有问题就要及时沟通，不愉快就要说出来，有担心就要表达，大声说出来，才能知晓彼此的感受，生活也会磨合得更好。五，不要轻易说离婚。为什么夫妻不能轻易说离婚？因为离婚二字，不论以玩笑的形式，还是认真的回答出口，都很伤人。说多了就成真了，狼来了的故事大家都懂。所以不要把婚姻当成儿戏，更不要拿离婚当口头禅。婚姻需要良言来锦上添花，不需要恶语来伤人心肺。对婚姻多一点敬畏心，感情才会多一层防护。这既是尊重自己，也是尊重感情，更是保护孩子。总之，夫妻之间需要共同努力，建立良好的沟通、信任和尊重关系，维护良好的家庭氛围，建立健康的生活习惯。唯有这样做了，夫妻的能量等级就越高，身体和事业才会越来越好，福气也自然越来越旺。